是什么啊？哟，这是一件皮袄。这一件这个皮袄喂，哎，原来是当儿大。不错，雪了儿的白呀，裤短的面子吧。不错，伙计，瞧完了面儿，翻过来，哎，再看看筒子吧。不错，皮子是九道弯儿，压塞过螺丝转儿大。不错，我这皮袄上青下白，当件一道黄，取了个名儿，三阳开了泰儿大。不错，穿上我这件皮袄，甭管刮多的风，下多的雪，滴水成冰，点水成灵，您到冰地里睡觉，雪地里去冲盹儿去吧。你怎么就会忘了冷了？皮袄好，把你给冻挺了。那再冻呢？这就死了呗。哎，干嘛呢？干嘛呢？我卖皮袄。皮袄，我们这是卖皮袄。对了，皮袄，这是我的地盘，他卖皮袄，那哪行啊？这什么皮的？雪貂。嘿，我说白的呢，你看看，好，知道雪貂吗？啊，不知道。你这嘿，怎么着？穿上倍儿暖和，有身份人才穿这个的。那咱来一件吧。必须的呀。你要干嘛？这是我这拿来，拿来，啊，就穿上，大爷。哎，甭提多暖和了。那是啊，有帽子吗？有。嘿，嘿。太好了呀，这个，嘿，我自己带来来，嘿，嘿，我那什么，我说大爷，这皮带你送您了，嘿，你这好人呐，你就在这儿卖了，就在这儿卖了，您节哀啊，您节哀。药汤哎，谁还买我的药汤哎？橘子还有香蕉，山药人丹，卖的卖，少的少，卖药汤的又来了啊！吃了没的味儿啊，用了没的味儿啊！橘子、薄荷、冒凉气儿，吐酸水那个大了宝根儿，吃了我的药汤都管事儿，小子儿不卖，大子儿一块。买药汤啊！哎，你这卖的是什么东西呀？小女儿，我买药汤啊。药汤呀，啊，好吃吗？你尝尝啊。啊，那你给我拿一个尝尝吧。你自己挑，选大块，拿一块，拿一块。你嘴还挺急，还挺好吃。那当然。多钱一个？那一个大子儿啊。给我拿几个？拿，自己拿。行。你抱怨了，钱呢？拿钱。装兜里，装兜里，这不就期货了吗？哎呀，我把我妈妈给我买盐的钱买糖了，哎呀，这个怎么办呢？没事，糖也能hold着。买药药糖，这手里有点空的慌呀。没事，大爷，待会我上前面啊，给你抢一番去。哎，对，好。您接爱接爱干嘛的？卖药汤的。卖药汤？你不是你哪人？天津的。是哪儿？这哪儿？这儿。哎，我迷路了。这哪儿？这啥饺子？